阿妹落来去。父亲，弟兄多言，没有向用情抢案，菜端不好，抢用情见谅啊！是啊，你俩是人家用药做咯，就一太个好心咯，来，起来，多谢用情。恭喜相公衣锦万强，人炎的亚托日子，用情遇到为妻，每日守在门外，梦穿秋水呀。尊上，俺的祖先有庇佑，看是面带河光，又做了身干带명袍，阿妹就欢喜了。用情，菜端不是时时刻刻紧紧的教训。不敢辜负用情的期望，次次精进应可，突接鳌头啊！万岁万岁，东从辛苦创业呐！哈，创业，等我，来，坐下了，用情又是阿郎你讲啊，母亲有什么话单说无妨啊！情其他何言呢？悠江河水参啦，陆游人民心痛口中不口虽言间，爱红天涯，情傲间。最可怜，若有无辜的百姓啊！相公，你为万言，你为民。
呀，母亲，千莫伤心，菜单不能跟想到一个无得做可行啊！哈，你笑容样办呢？过今日皇上命令入宫宴辞，台面对明君之时，菜单要见其行事，必向市民来奏，奏了万岁见地，建造了个洛阳口啊！菩萨，心乃是往事。当初以为我父菜单歌唱创言，功名成就，能得一家佛罗供应。想不到今日竟为了错洛阳口一事，宿命双锁，心情无本呐。我父啊，菜呀断啊，难为哟你啦，为娘啊，为呀民啊，为好啊咿呀，此意已那啥，莫受我喜啦，望求啊，此啊比该难那题呀。
天下太平，不管死残生，君神来到一个法言有万啊！万岁，万一里万里，十分的辛苦，今日难得太平之夜，为神出到金沙，受了万岁的重用，有请万岁有完了的一个法言啊！希望能使万岁开心。蔡天，你年强有为，为国效劳，江山万载，真是国人万幸啊！此景不如东坡君恩，此乃是为神改进之子啊！对，难得君神同有一个法言，各司莫题。你看，天上神仙府，地上宰相家，国人万幸，天下第一家。此一个法言，是不是与天庭米金一样啊？万岁，此一个法言，景色不但美丽，可比这天庭圣境一般。还有那个金水池，有那个金水里游来游去，自由自在，这是为给三自家轻有意呀。不错，人一个能够像人一般，逍遥自在，无任何牵挂。唔知结何怎来讲啊？莫想安多来吊唔家门啊！万岁有此雅见，为神立动崩坏了。来人退下！内神准备金狗来。娘子。你配官人自在金信，交到贵半日了，并无
前来失掉，一家令看到寡人各三票，你想寡人为何不输气呀？万岁何用输气？为神知道，你人为何记唔失掉啊？为何唔失掉呢？哎呀，万岁呀！辅助，文武百官保天意，给你恩我马干，来世啦我你乃是一国明君，统治天下，今次并无金用啊！小的领哪敢发表寡言？不错不错，才见说得有理呀！万岁，乃是救恩之尊，统管天下之事，何等尊贵！当然犯恩唔敢来朝天子，万岁有何事拿五类来计较？万岁你看，这片天气险暗夜，面前有个凉亭，不离前往万岁，一步到凉亭啊！也好也好，才见带路吧。万岁随爱来。太监是何事相逢？启奏万岁，不得了，半山壁有奇迹出现啊！什么奇迹？半山壁有出现菩萨，请万岁看来呀！喊我看来。